双北地区有民众昨天捕捉到了天空出现罕见的彩虹云，而受到了西南风影响，各地的民众也目击到飞碟般的夹状云，纷纷的把画面PO上网。随着台湾的天气逐渐的转为夏季，代表台风季节即将到来。气象专家林德恩提醒，以台湾附近来看，今年太平洋高压西伸的轴线变得比较明显，代表台风侵台的几率也跟着增加。七彩云朵在空中随风舞动，不少民众在十一号时捕捉到罕见的彩虹云，纷纷PO上网络。云层跑到非常非常高的地方，然后它带了非常多的冰晶，经过太阳光的折射之后，它就在云层当中就形成了像是彩虹。气象专家说明，彩虹云一般发生在对流旺盛的季节，在对流云层消散之后，剩下高空卷云，也就是冰晶，只要阳光还在，民众往天空的云缝剑桥就有机会看见。不止彩虹云，近来受到西南风影响，各地民众也目击到天空出现飞碟般的夹状云。风的这个情况有时候强，有时候弱，形状有时候很完整，但是有时候就比较模糊。随着台湾天气逐渐转为夏季，也代表台风季节即将到来。气象专家林德恩发文指出，统计过去65年六月份的台风生成个数都比五月份快速增加，再摊开过去110年，侵台的台风个数更是增加到25个，是五月份的将近3倍。尤其海温升降程度、垂直风切大小以及海水热含量，都是影响台风的生成关键。至于侵台的几率，则要视太平洋高压轴线西伸的程度而定。今年以台湾附近来看的话，太平洋高压西伸的这个轴线有变得比较明显，比较有机会在中纬度附近呢、就更靠近台湾。气候变迁的影响之下，气象署也发文指出，梅雨逐渐倾向极端化，雨量分配更加不均，可能导致严重的旱灾或水灾，让天气预报变得更具挑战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